梦话山峰岭明早我知今行灯难揽胜顿间我心那狂神那疑群山岩崖望不到天秋爸爸线走啊不尽路尖风不觉中啊行云山啊风若成啊风好善被人困难呀，进攻一剑战神，再由洞天风里。
未难天日短，威图已被暮云埋呀。深山大岭虎狼窝，何处投宿心焦虑？今夜团妻呀醒舞殿，借月为灯看我观书呀。
权妻圣殿，伏匹姑娘姚树啊。姚树，就算失殿之罪可饶，但系逼圣提私有污圣地，如何轻视啊？有感而发，乃人之常情。你叫他将尸细念，若有轻狂，再责罪未迟呢？狂生过来，壮壮，你书上写的什么？快念出来。知道。火养心肠。花样眼，却连隐约锁春山，嫦娥似灰偷灵药，今是仙宫。你快点出来！今是仙宫，瞬世间。分明是我姓武，有思凡之念，狂生。娘娘显圣，哎呀，小心该死呀、啊！小心有根提诗句，无意冒犯圣母神威啊！
哭看那言泪何恨天啊我谁纵此我一介何难徒借不平世道唯有怨那松苍穹，怎似仙家任逍遥，周罢一曲声平纵。春来梦里我
开晒面咧。君子万般呀，未知娘娘还有何处？何如不识依恋这煽动？